咱就说修车真的找准家，老铁们，就这么一个简单的问题，咱们可以清晰的看到，这就是元宝梁胶套间隙大了，跟下边的铁板元宝梁它俩之间进行碰撞产生的异响声。看一下这台车都换了啥：下支臂、减震器，包括平衡杆，底盘配件换了一个遍，异响声没有得到解决。车主也是通过网络平台找到了我。其实这种声音维修起来非常的简单，咱们只需更换2个元宝梁胶套，就能把此台车的底盘异响解决，何必修的那么复杂？看这元宝梁下边的铁板拆掉了，咱们可以看到元宝梁上边和这个铁板的之间，它俩之间有碰撞和摩擦，而且元宝梁上边的胶套间隙非常的大，明显的可以看到里边已经离糊了，左右两侧都是同样如此。经过了这样一系列仔细的排查，直接锁定元宝梁胶套损坏。看之前车主维修的多复杂，减震器换了，顶胶换了，下支臂换了，包括变速箱的鸡爪垫等等一系列的配件换了一个遍。这也是广大车主在维修车辆时最闹心的一件事，就是钱花了，故障没有得到解决。元宝梁拆解下来，咱们可以清晰的看到元宝梁胶套已经碎了，彻底的离糊了。这胶套都稀碎的，它能不响吗？换那么多配件，让车主白白花了冤枉钱。在这里就提醒所有的老铁们，修车一定找准家。现在大部分的修理工修车都是一点经验都没有，维修车辆找故障都是瞎猫碰死耗子，一顿给你换，乱换，换完了问题没有得到解决，继续换，让车主白白花冤枉钱。白花冤枉钱不说，而且底盘原厂的配件都被更换成副厂的了，根本都使用不住。如果您的爱车出现了底盘异响，都像我这么修，全部更换原厂的胶套，拒绝更换总成。换完了元宝梁胶套，我们又发现这台车的平衡杆2个胶套也已经损坏了。经过拆下来的检查，我们发现这台车的平衡杆上磨损非常的严重，可以清晰的看到上面都是磨的麻点，而且开口胶内部磨损非常严重。在换平衡杆开口胶的时候，必须把平衡杆上面进行处理，然后进行安装新的原厂胶套。我是来自辽宁省盘锦市的一名汽车修理工，我的维修理念就是以修为主，尽量不换。说我为老铁们省的钱，你们回家买点肉包点饺子吃，它不香吗？何苦多花冤枉钱？说话之间，元宝梁也已经安装到车上了，咱们一起来看一下细节。看元宝梁跟下方的铁板距离分开了，它俩只要距离一分开了，就不会产生走颠簸路面出现的刚啷的异响声了。看到这里的老铁们，我这种维修的方法你们满意吗？